啥？2天的草莓还没坏？我测评一台冰箱到底好不好，核心一定是保鲜。近2年啊，大家都在卷配置，卷谁能嵌入柜子里，在保鲜功能这块啊，已经很长时间没有创新了。但是呢，就在我最近测评各品牌新品的时候啊，我发现这台海信500真空魔方冰箱瞬间啊就不困了。下面请看我心中今年冰箱圈最炸裂的功能——真空魔方盒。市面上的冰箱啊，大多数都是通过湿度、温度的调节来达到保鲜的目的。实在不行呢，给你弄个抽屉，这些啊都只能让一般的水果蔬菜坏的没有那么快。但是如果是草莓这种特别容易腐败的水果啊，目前其实没有什么好办法。基本上啊，第2天都会出现腐败现象，除非真空保鲜，因为真空啊才是保鲜的终极办法。而海信这次啊，真的把真空保鲜黑科技放到了冰箱里。为了给大家展示效果呢，我买来1斤草莓，咱们分别放到普通冰箱里和海信500的真空魔方冰箱里，放2天之后咱们看效果。先看普通冰箱里的草莓啊，哇，已经蔫巴了。再看海信真空冰箱里的草莓啊，这跟2天前好像区别不太大呀，太炸裂了这效果。而且呢，这个魔盒啊是可以拆下来带走的，它还有不同的尺寸，方便你外带到办公室啊、出去野餐呀等任何场景。这就是海信这次想传达的理念，利用便携的真空魔方盒，让新鲜无限复制。除此之外啊，这台冰箱其他方面也是 buff 叠满，59.8厘米的厚度可以齐平柜体，纯平全嵌，底部前置散热，上边和左右2边都不需要预留散热空间，这样啊，机身和柜体之间可以做到无缝嵌入的效果，而且啊，还是全动态铰链，100度开门不挡胳膊。它还带有 SPA 加离子主动除菌，会主动监测冷藏室的空气质量，当检测到细菌、异味等异常的时候呢，跑过去给它嘎了。平时啊，像我放个剩菜或者榴莲之类的，只需要15分钟就能消除异味。而十字门的多抽屉呢，非常方便分类收纳食材。这边呢是果蔬抽屉，这还有2个小抽屉，一个呢干湿经控，一个呢变温锁鲜。左边放海鲜啊，可以保持口感；右边放车厘子啊，啥时候吃都不蔫巴。500升的大容量，一次可以囤1家人的食材和水果。另外呢，像咱们平时买回来的鲜肉啊，可以使用这个零下31度急冻冰鲜的功能，快速冷冻。当你解冻之后啊，会发现急冻冰鲜过的肉啊，汁水保留会更多，口感也不会发柴。右下角呢，这个门呢还是一个88升的变温空间，5到零下20度冷藏冷冻随便调，这种可以自由定制的空间啊，使用起来1年4季会更加的随心随意。海信啊，作为一个资深的国民品牌，这台冰箱啊科技满满，用料扎实，质量有保证，就连背板啊都是金属的，非常有高级感。而且呢，海信还是欧洲杯的赞助商，大品牌啊，售后自然没得说。618的价格啊，估计还能往下走一走，喜欢的可以蹲一下。